一半天堂说话来。我就想问问你们现在是不怼人怼疯呢？你们怎么说？今天下午我去你那个小号直播间，啊，我就在下面打了一个，我说人总要有选择的权利嘛。啊，没错，然后就被拉上去一阵怼。你说你所说的选择权利选从我的学历怼到了我的经历怼到了什么的，你不是你现在遇到的每个人都是真实的人，人家以自己亲身体验哦，来发一段话。不是哥们，你跟哥们，你们疯了吧？不是哥们，你搁哪个直播间？我给你问问前因后果怎么回事。如果你只说人只要选择权利就这么光光就这么怼你，我觉得也不合理。我知道了。嗯，然后我说人有选择权利，然后后果自负嘛。啊，是，他就把他上去捅。我认同你说这话。你们说你在你说这话之前有前因后果吗？没有，我就进去不先说了一句，然后就被怼了一顿。没有前因，他们当时在讨论啥呀？哎，我进去的时候，对。你在哪个直播间？来，我把当事人给你叫上来。就是那一个小号的直播间。对，小号叫啥？他疯了吧？啊，钢铁侠，钢铁侠在场啊。哎，我对啊，来个重述一下子发生什么事了。去说了一句话就开始被拉上去怼，我拒绝了两次。我认为我你稍等，哥们，你稍等一会儿，我都听完你说的版本了，我们再听听钢铁侠说的版本，好吧？对，嗯，让他们说吧。你说，这哥们说啊，每个人都有选择的权利。嗯，完了之后，那人家润出去是人家润出去是人家在意思在村里活不起了，那不出去拼，那不躺平就得出去拼一下子。嗯 ，OK， 我们把他拉上来，最开始也没怼他，那说 OK， 那你现在说，你说润出去这件事儿，你这个事儿是合法是不合法？那我不管，懂了吧？啊，就是说他做这个事儿，他做这个事儿，就是有他选择权利，你们别管。哎，对，完了之后我说，那你 OK， 你不能因为你的选择去影响、去伤害大多数人的利益啊？那你说了算吗？我说那 OK， 那你最起码得，咱说得遵纪守法吧，这没毛病吧？行了，别了，别啊，那行了，别唠，别，大哥，别唠这么敏感的了，行不行？你第一天，嗯，你第一天连麦呀？行了，我大概听明白了，来吧，那个啊，那个什么，一半天堂啊，我不是不给你那个，嗯，我不是不给你再重新表述一次机会，我大概能猜到你说的这东西，确实就是每个人选择自己遵守嘛。假如说他要选择一个付出代价很大的这个路，让他自己去承担嘛，你是这个意思对不对？嗯，对。我告诉你一个，我跟你说，还有一点就是，我按你的逻辑，我按你的逻辑说，你是觉得我们劝说他啊，阻拦他不对，应该尊重他这个选择他这个自由权利嘛，是不是？我说你们阻拦他选他都可以。但是有的选，知道吧？啊，嗯，你还有一点就是，我觉得你们是不是有点不是萝卜生肉？你的感觉，咱不是认为生存就是只有吃饱，有道，对，就是有道，为什么要走这条道？以为他还有其他选，他其实是没得选，对不对？我这个事儿给你长话短说，啊，今天呢，因为有这个放出来以后，我也说不再讨论这方面这个话题了，因为什么呢？这个确实，说实话，我不说，知道的人也更少。我就跟你再说最后一次这个事儿啊。首先按你的逻辑，他有选择的权利，那我有说的权利，对吧？他有选择去不去的权利，我有选择我说不说的权利。你如果按照你的逻辑的话，你也干涉不了我，对不对？所以说，一旦事儿发生了，你要认为你有站队的权利，你有发表自己看事儿的一个权利的话，那我们也有发表看法的一个权利。你认为，啊，你认为支持，你发表我也没意见啊。对对，所以这事儿咱俩就不用犟，嗯。对于我发表完了，你发表完了，我就没意见了嘛。好，对于然后他有没有一次我拒绝，你能不能连了三次我都拒绝，行，非在上面怼我一顿。啊，嗯，你这样，你听我说完行不行？就是，对于选择上面有没有权利这个事儿。我们不要再去讨论了，没有必要脱开。为啥？他有他选的权利，我有说的权利。你听不听那在你嘛，对不对？最后选择权还是在自己手里，这是很正常的啊，对吧？有没有正向意见？有没有反向意见？说的也不见得是说的你，对吧？如果真的好的话，你说白了，就到那儿我就变了什么样？你要劝，那你是坏，那你就是坏。那如果我们看见的是不好，然后你看见的是好，那我们就争吵。那如果说觉得没必要争吵，我不听你的，我听我自己看的东西，那你就走。啊，这个东西咱们不去，你说了可以，你说就可以嘛。好，你那我们说，别去怼人，我怼人是什么？今天下午在那20多分钟，他连上面怼，我告诉你怼人什么？三个人，我要不是因为我要不是因为账号问题，我现在也怼你了。为啥？你其实想表达的东西已经在你的逻辑里面非常完整了，没有缺口，
你自己形成了一个完整的逻辑闭环，他有他这个权利，他没有其他的选择，他去干这个事儿也不是他愿意干这事儿，所以怎么样，这是你自己的，你在自己脑子里面的一个逻辑闭环。我再跟你说的，就是一个最简单的，什么时候以这种不合规则的方式上人家那儿去，当没有身份的人变成了一个我们的最后选择，怎么可能呢？你听懂我在说什么了？ 我们是谁？他们是谁？我听懂你说。我们什么时候会变成？我的意思是，那你的意思是啥？你别把这些一切就归到另一边去，是吧？我说，至少要留一个选择。留一个什么选择呢？不是说，他有根据他这个拼一下的选择，知道吧？这个叫拼一下吗？这是，这就是本质三观误差。一个简单的故事，两分钟。嗯，你说吧。我十多年前在广东、嗯、那边一个保安公司、嗯、一个来了过一个老乡、嗯、他在我们家乡嘛那边、嗯、不是那个时候流行一种咖啡嘛，然后查的时候被检查出来、嗯、然后在这儿进保安公司，那个时候还是要求什么医保那些、还没有现在这么好，直接报、嗯、那个时候是送过去要4-5天，嗯，那个时候你说人家已经拘留出来了，也从戒毒那边、嗯、大哥你说话你 别这么敏感，你说重点行不行？嗯，出来了，然后去就是办社保，社保那边直接不给办。嗯，为什么？什么理由？然后那个时候就不给办，建议不要，然后直接回来就辞走了。就是你的意思是说，就是他有，就是之前之前有记录，现在没有给他重新开始的机会、对吧？然后这个就还不是最严重的，那时候我出来嘛，就社保办不了嘛，然后就去那边，不是休高假嘛，就去高假那边，那不用社保，然后就是也干了十多天，然后他去上网，身份证那个时候不是要上网就是要扫身份证嘛，结果。少了不到2个小时，直接又把他从那个工地给拉过去，知道吧？啊，就是不也不让他干。嗯，工地，然后又把他扔出去了。我们说这也好嘛，没办法了。然后我们那时候有一个浙江那边的，嗯，可以说花个10000多块钱，嗯，然后搞个船员证嘛，那个时候不是个公司嘛，嗯，搞个船员证。然后船员证他又不可能进大公司啊，行了，就只有跑远洋渔业、啊、所以后来是不是也干不成？不是，远洋渔业从那边坐到非洲去3个月，一个好1.79米的人，只搞得船上吐了，只一个人就只剩下皮包骨了，嗯，然后没办法，很遭罪、嗯、就给他把合同解除了，然后就在非洲那边上岸，只要把非洲放上岸，那不是叙利亚那时候不是有问题吗？他就跟着那些难民过去了。行了，大哥，我就说总要给这种人留一个选择的余地。不是，我告诉你，从一开始、你最先说的第一件事是就做了一个假设，你就做了一个假设。我就说，我告诉你，要为不，你说的非常偏激。你既然把这个定到这里了，你听我说嘛，没办法。你听我说嘛，你总要给这些人留一条路。哥们儿，你这个先入为主的这个思维方式，我说实话很讨厌。我还是那句话，不是顾及直播间，我都开始喷你了。你别说人家喷你，我都开始喷你了。你说这种人存不存在？存在，确实存在。有没有那种说有没有说一直找不到机会的？他尝试在怎么着，一直找不到机会的，有。那我这么跟你说，你这个首先你这事儿在干嘛？你在道德绑架。为什么在道德绑架呢？不是绑架，他是正常人吗？你可以，他是正常人，他是不？你准备成为正常人，哥们儿，他为他的我付出的代价。来，你先把麦克关一会儿吧。你这个人是这样的，嘴又笨，说话又没把边儿的，然后呢还抢着说话。你先别着急说话，你让我跟你说，你把这个节奏放下来说。我告诉你，首先有一句古话叫什么？浪子回头金不换，就是属于那种，就是以前一种说是一念成佛。我告诉你，其实现在的社会很公平。我得问你一个，凭什么？
凭什么你干了一辈子坏事，最后干一件好事，你叫浪子回头，你是好人？凭什么你干了一辈子好事，最后干了一件坏事，到最后你变成坏人？对吧？这个问题就是你刚才说的这件事儿，为什么呢？凭什么他已经是一个犯过错的人，社会必须得给他什么？社会是应该就是建议大家，他已你怎么讲的话，你他已经付出该付出的代价了。道理我是能懂的，道理我是能懂的。我因为这个不用你，你有没有其他选择？你是有的，你尝遍了人间苦楚了吗？你没有啊。你现在没有说是有记录的人员在外面工作的吗？有啊，那人家是怎么找到的呢？对吧？你如果说每一个出来的都不行，那确实这个容忍度就可能社会的容忍度都不够高，大多数都有，为什么你没有？首先你身上还具不具备这个特质？我们不能假设一个人说这个人很可怜，他去干这个活人家不用他。那你看，我问你，你在不在场？你不知道。假设说我是你说的那个保安公司，这个人来了以后什么什么都不会，甚至他都没跟我说他有这方面记录，就说来当保安，然后什么什么也干得很一般，为人处事什么的更一般。我看他本身就不舒服，没有这个记录我都不打算用。然后一查，哥们你怎么还瞒我呢？你这东西得实话实说。好，假如是因为这个的话，那你告诉我合不合理？那这个是不是会成为你在了解这事儿之前你不知道的一个可能因素？会吧。第二点，你说他去干别的工作了，也被扔出来了，工地也被扔出来了。我告诉你，他就算是就是有事儿，他身上有事儿，他有缺点，他现在有这个记录。如果在工地，他的技术真的到位，能做一个下午不跟那些师傅一起喝大酒，就直接能好好干活的人，任何一个工地不会给他扔出去的。我告诉你，还是他自己本身不行。明白吧？你说他妈后来就当船员了，当船员能当瘦的是晕船的人，是天天不是吐就难受的，吃不下去饭的人，这个确实会变得很瘦。但是你说的这些林林总总加一起，不是成为一个说啊，那为什么他不能去当难民？你哪儿是难民了？哪儿不给你机会了？机会，我告诉你，机会不是让你留下，机会是让你进去，就是你进到保安队，你工作，这就是叫机会。没留下来那是你的问题，你进到工地去干这也是机会，这恰恰证明给了你机会，而留不下来还是你自己的问题。你要把这个所有的自己问题，包括说我为什么会变成今天这样，当时年轻小不懂，一时冲动也好怎么着也罢，这也是你要付出的代价。这也就是为什么讲你在国内你这个事儿你的代价太高，你就要考虑。这应该作为你一个最底层，就是我跟你讲最底层的一个逻辑，人内心最底层逻辑，我什么事儿不能干，一旦干了我这辈子毁了，这样的话我们的才能长治久安吗？你选择打破这规则，你在刚才前面说的这个话的时候啊，那个他每个人都有选择的自由，选择完了以后你愿意承担这个结果怎么的呢？值得尊重吗？好，值得尊重，尊重你了。你承担的结果找不着工作不好混，它也是结果的一部分，那你承担了吗？你是单纯只承担法律责任就算了吗？你有这个底了以后，你要承担的东西它相对来讲也变多了，这咱得讲道理吧。在你可能是因为当时一时冲动也好怎么着，在你要伸手之前这就是结果。你说我没想到，你没有想到，没社会没有必要去为一个思想不成熟你没想到的人去给你任何妥协，这就是他公平之处。明白吧？这就是他的代价，他的代价就是其中之一，包括你在重新尝试融入社会都很难，这就是代价。而你现在把一切东西变成啥？变成社会没有给你机会，我已经付出我该付的代价，社会没给你机会，所以我选择变成一个什么？我选择变成一个难民。你彻彻底底把一个正常你能本来能够有机会返回社会，然后你把自己变成一个不正常的，你说这时候呢怎么着？你应该尊重他。我还尊重他的权，还怎么不尊重？前面怎么不尊重了？还尊重啊？上国外去怎么着？这个时候，如果说他在国内放出来以后，他出去干什么什么活？他如果说是付出代价是他自己，说白了，干完这件事了以后，他恶心自己一辈子。如果他付出代价是他的自己，他的家庭当中对他的期望全都没有了，那么从他去了那个地方。打工那一刻交完了投名状以后去了那个地方，从那一刻开始他恶心的就不单是自己了，
也包含你我了。为什么？他交的那个投名状，骂的是我们这一大帮，骂的是他原来这一片，明白吧？从这个层面上来讲，他就已经不再是自己的问题了，对吧？好，那我们刨除说这个层面是你这帽扣太高，他上哪儿能去懂这个道理？好，我可以尝试从他的角度说，如果那个地方真的能够让你说挺起胸膛了，重新做人了，对吧？然后我在那儿我也挣着钱了，我这个老婆孩子比如说有没有了，爹妈我也都接过去了，我也都挣着钱，行行，骂一句骂一句，都就当我们认恶心了，行了，这哥们也算翻身做人了。你到那儿了以后难道就好起来了吗？这不是重点吗？到那儿了以后不还是这样吗？活活找不着。我告诉你，现在在那个地方最惨的就是什么？最惨的就是本来这辈子说实话考试打小抄都没干过的，真是老实人，这辈子就干过一回这个事儿，够疯狂的了。他就干了一回这个事儿，他却在本地被人拿什么眼神看？他跟有案底的人是一样的眼神，就像他当保安队一样。他咋了？他得问自己，我咋了？我这辈子我多老实了，掉地上钱我都没说捡过，我小抄我都没打过，我多老实了。就因为往人家里面进，用那个不对的方式往里面进，就已经让人家有这种眼神了。你别说他进去了以后，他还正好又是这个人群，他的翻身几率会比正常进去的还小。好，那你告诉我，你支持啥？你支持让他承受更大的失败和挫折吗？我告诉你，到那你在咱们这个地方，你说我一个工作找不着，两个工作找不着，感谢儿童的那个龙大夫，你要在这儿，你说我一个工作找不着，两个工作找不着，他可以继续去尝试，再差不行咱还有救助站，你好歹你个本地你算合法老百姓，你到那儿一次不行，两次不行，三次不行，你真没钱的时候让你当流浪汉，你又不肯当的时候，他又会像年轻犯那个错的时候又要冲动了。人性这东西我告诉你只有零次和无数次，要不你从来没干过这事儿，要不然的话你这事儿永远都不会停。在那个地方会把他逼的就朝这个方向去，到最后他要付出代价可能更惨痛。所以那个地方不见得，那个地方可能啥，可能适合就是像直播间里面其他人那种什么学历非常高的呀，怎么着的，我过去我最后我要个履历，我刷个履历，我拿个学历，我拿个学本，或者是真说咱说实在说你是有钱我就乐意去感受一下子也行，但绝对不适合的是他。为啥？以前可能适合，你就凭勤劳的双手吧，啥你也别落，我能挣着点。现在你再勤劳你没有机会。没有机会，你得真正了解那个本地的人家满了。我总不能每天我开个饭店，一个刷碗的，一个抓码的，就是咱说一个改刀切菜的，一个炒菜的，一个打杂的，一共后厨四个人，前台两个人，我六个人不能一周六天我轮班，我给他们开除一遍吧。来，今天那个刷碗的开除，来个新的刷碗。工作岗位已经满了，你拿什么机会去往这里面进呢？好，那他们不可能一辈子刷碗，不刷碗他往上等，他当外卖司机，外卖司机卷的已经挣不着钱了。外卖司机大，你刷碗的肯定不去干外卖司机，为啥？挣不着这些钱呢，不包吃不包住，我剩不下来。好，刷碗的不动，他拿什么去刷碗？就这么多饭店，人一共就那么多，就这么五百来万华人，不能个个都开餐馆吧？这数是有数的。到最后就变成啥呢？鼓动很多这些曾经就是干一半想创业的时候招人难呢，怎么着，我试试我去创业吧。已知一个前提条件，在那儿的人基本上挣着老外的钱的人很少，没有几个能挣上老外的钱，95%以上都是还是在这个圈里面挣，他还是挣这个圈里面人，然后此时此刻现在这个圈不具备消费能力，不消费都是来挣钱的，那老板挣谁钱？恶性循环。所以那是人家那边那个特殊情况，那你在讨论说啊，我们尊重他选择我的再去，代价你付完了吗？你真的为你当时的选择打出这一拳也好，你是动这一下子，你真的为这一下子你负责了吗？没有啊，你选择逃避了呀，对不对？你选择逃到那儿去了，你恶心大家了以后，然后你到那儿你能翻身了吗？你也翻不了啊。于情理于情于理，于公于私，于大于小，哪个层面他也好不了，哥们儿。那我话如果说到这儿了，反过来我问你一句，你这么理中客，让人家有选择权利，我们尊重人权利，你为什么不尊重我要说出来的权利？好吧，我给你麦打开，你来说吧啊。
我认可你说的那很多东西，但是这个社会已经进行到这个地步了。中国每年也会存在这些人，你不可能像以前那样流放3000里，你可以让他自我流放，他自己愿意走，可以吧？这是正常的吧？完事儿了。嗯，对啊，我这。你听我一句劝，哥们儿，你可能人不坏，这种事儿你少掺和，你听不懂，睡觉吧啊，去吧。我以为你能抓到他，说出一大堆，讲话他们喷你确实不对，纯是浪费时间，纯是浪费时间。跟你说一句都说，你听不懂，但是我不亏，为啥呢？说给能听懂的人听，真不是说给你听。这不是认知不同，还是那句话，如果真的能好起来，拦着你去，那是你坏。好起来了吗？不是变得越来越差了吗？我很 low 着再说了，词儿我都换了，对吧？对吧？我先低调做人，这因为这是我说最后一次，这个事儿从此以后我再也不说了。我不说了，各位大哥，包括我直播间此时此刻这6000来人，小7000人，不可能个个都是铁粉，肯定有心里面那个恨的，曾经说过你们怎么着，从此以后再也不说你们了。好，你们就去，你拦着你，我不给我提成，讲话劝你们去的，人家还能挣点，你们不给我提成，我确实也想开了，我自己给自己找麻烦，我到时候整的，我带着我们家这么多粉丝嘴上起大泡。跟我一起操心，号拿不能拿出来？我扯跟你们扯那离个扔干啥呀？对不对？乐意去去吧。我话说最后一次，社会情况和大局分析、小众层面，我都给你们分析完了。刚才跟你们说的非常全面，这就是最后一次说，以后再也不说，乐意去去，不用跟我犟。从今天开始，互联网上愿意去的人都不用找我犟了，我再也不跟你们讨论这事儿了。觉得好，用任何方式，你们觉得任何好的方式去，你们最好到时候能发视频艾特我，大头鹰，我打你脸呗。你看我搁这住，现在住的这个条件，你看我像你们最好能艾特我，别我播的我都我播我播都播了1年半了，一个打我脸都没有，好吧？从今天开始，这个方面的事儿我再也不谈了。我们可以讨论讨论，适当的有节制的讨论讨论，说这个你看又发生这么个事儿，咱们怎么看？为什么会有两种声音？咱们可以适当讨论讨论这些方面，好吧？